Hello，Hello，hello, 大家好，欢迎回来我的频道。我是李贝，你们最近忙什么？今天我想讨论这个新闻。你看新闻的时候，你经常遇到这类的新闻，就是和这个人是谁，你知道吗？这个人是马斯克。现在他是这个公司的老板吧？这个公司是推特，马斯克现在是推特的老板吧？总裁，也许我应该说总裁吧。总裁。但是推特的命运就是一落千丈的掉下来这样吗？你知道这个成语吗？有道。一落千丈，一落千丈，千丈丈，一落千丈，一落千丈，就是这个吧，就是 sudden devastating decline 推特就是那样吧，尤其是他们的员工。这个视频也是比较休闲的吧，我们可以休闲的聊聊聊天。我想看几篇新闻，就是和你们一起看吧。所以我就是随便聊聊天就行了吧。但是我们就是关于这个话题。最近我花了很长时间想方设法。找个办法，就是加上字母，在我的视频里加上字母。如果你知道，一个很好的方法，我很感兴趣吧。可是现在，OK，我还没有完美的办法。但是，我越来越熟悉这个剪辑软件，剪辑视频的软件。我用的一个软件叫 Cadence，如果我记得对，而且也这个有自动写下来字母的功能，Cadence。是免费的，是。公开编程的，我觉得可以吧，这个软件不错吧。如果你和我一样想要，拍视频，这个软件挺不错，但是很复杂。你需要花很长时间学习。就是当做 YouTube 上主播的情况吧，就是你需要考虑很多方面。就是无论如何，就是有你那个最弱的环节，最弱的环节，最弱的环节，可能成问题。最弱的环节可能成问题。现在我认为我应该多学习剪辑视频吧。但是真的会消耗时间。我试过了很多软件，而且在过程中我遇到了各类麻烦。现在我认为我有找到了一个办法，可是不完美的办法。OK，好的。我们看第一篇新闻吧。这个新闻是一个 YouTube 上的新闻，我想告诉你，这是他们的版权啊，我按了，OK，算了，我给你看一看，那个版权就是别人可以使用，所以我们可以，也许我不要，不用了。我想看这篇新闻，可是
Yeah, 所以我认为我可以这样，就是看整篇新闻，因为就是有这个版权，不是 YouTube 普通的经常使用的那个版权，所以我们看这篇新闻，yeah, 这个新闻，这个推特的情况，这几个月来，让我很着迷，所以也许我们可以讨论这个话题。哦，你听到这个吧？世界首富马斯克和 Twitter 达成了一个初步的协议。马斯克呢？达成了初步的协议吧？Arrived at an initial arrangement，好贵呀！44 billion。这不是 44 billion 吧？将以440亿美元啊，这是 44 billion。Twitter 整个公司全都买下来，把它私有化。私有这是化，马斯克。私有化，privatization。啊，真挺够麻利的，短短不到一个月的时间就敲。有中文字幕吗？对啊，那后面有中文字幕，英文不要了，可以把它关掉吗？这个不要。定了这么大一笔交易，不过这件事儿哈，我觉得最有意思的并不是中间的商业逻辑，比如说马斯克为什么要收购 Twitter，对他有什么好？OK，他为什么收购 Twitter 那个公司吧？他已经很有钱，现在他的选择听起来，看起来很不英明吧？Twitter 应不应该接受这些问题？最引起我注意的是，这中间 Twitter 当时为了抵制马斯克的收购而。抵制马斯克的收购？哦，OK，就是推特的员工那他们，他们抵制他的被马斯克购买收购，不行，推出的一个叫做“毒丸计划”。毒丸计划 （poison pill），这是什么意思吧？毒丸计划 （poison pill），毒丸计划。听这个名字哈，是不是还挺有意思？哎呦，他说的那么快，你听这个名字就还挺有意思，对呀、思跟写小说似的。其实呢，它是资本博弈当中一个特别重要也是特别有效的一个手段。就很多公司哈，都是因为运用了这个。啊。OK，这个毒丸计划是一种手段吧，在商务界里一个什么手段吧。手段击退了那些恶意收购者。今天呢，咱们就借着马斯克和 Twitter 这个事儿哈，聊一聊。你说为什么要出现恶意收购？怎么恶意收购？怎么抵制恶意？抵制恶意收购，这是 hostile takeover 是吗？恶意收购，收购。恶意收购，毒丸计划又是个鬼，有什么鬼？当你明白了这些方法，明白了攻守双方的底层逻辑，你更能看清楚这场资本的博弈。资本的博弈，这是 financial games, capitalist games。OK，他会告诉我。我再大概说一下马斯克这个事儿哈，你要是不感兴趣呢，只想听干货，哎，可以跳到这个硬核部。说的好快。Twitter、推特一个推社特，交平台，和国内微博有点像。社交平台大啊，概在10年前经历了社交平台发展的一个黄金时期，2013年。黄金时期，OK，13年上市上市了。之后发展的怎么样呢？你就看美股的股价吧，这大盘都涨了百分。大盘都涨了150%了，150%了。但是 Twitter 呢，就跟8年前差不多，在那个价格区间波动，OK，真的可以说是出道即巅峰。出道即巅峰，即是什么？这里的即是什么意思？接着一路崩，接着一路崩，什么意思？然后呢，就在今年4月4号的时候，马斯克向证监会一纸文件公开说自己已经买了9.2%推特的股份，7000多万股，价值29亿美。OK，他已经买了一个不小部分吧，一下就跃居成为了推特的第一大股。一个啊，OK。哎，
市场一看，好消息啊！你说本来以为推着都没救了，结果世界首富就进来投资了，好事儿好事儿，股价当天就大涨。股价是股份的价钱是吗？当天就大涨了27%。啊，那个图表，那个它的轴 vertical axis 轴轴，这是一部分，不是，这是最低的地方，不是零吧？嗯，涨了27%，非常董事会一看也是非常高兴啊！一看大 V 都来坐镇，一看大 V 都来都来坐镇了。大 V 是什么？我可以绕一推着董事会一看也是非常高兴啊！一看大 V 都来坐镇了，那我推大V 是什么？我们查一查。有道，大 V 啊，这是 Internet slang 这个吧？互联网的俚语是吗？是俚语吗？哦，不是吧？那是俗话吧 ？Internet slang， 这个比较快。这是俚语。这总算能摆脱我这吊儿郎当的气质了，对吧？哎，大佬，请进，请进，欢迎欢迎！就像马斯克抛出了橄榄枝，邀请他也进入董事会。但是哈，他是说。那个推特的经济情况不太好吧？他们，哎呦，这里也很，这个好吧？所以就像马斯克就挽救这个公司这类的吧。条件就是马斯克的持股比例不能超过14.9%。你说这本来看着都是双方是个好事儿，谁知道马斯克这边哎，给人来了一句 "No thanks"， 不了，谢谢。他对什么说不了谢谢？他有一个条件，就是马斯克的持股比例不能超过14.9%。好，你说这本来，你说这本来看着都是双方这个好事，好，来看着都是双方是个好事儿，谁知道马斯克？谁道？哦，谁知道啊？我没听到那个谁知道。克这边哎，给人来了一句 "No thanks"。OK， 这是马斯克拒绝的那个协议吧？好了，谢谢。No。接着没过几天，4月15号的时候，又向 SEC 发了一纸文件，就宣告说我马斯克啊，要以54.2%。OK。美股的价钱，这是那个美股的价钱，把推着的股票全都买下来，把它私有化，而且他是OK， 就是这个他还说了，我这可是一口价，你们可想清楚了哈，你们要是不卖，哎，那我就得重新考虑考虑，我手里是9.2%，我要不要把它给卖了？马斯克出价54.2，其实比4月1号的收盘价高出了38%，所以听着其实是非常诱人的。这事儿一出，推特董事会都傻了。你别说推特董事会，全世界都傻了。你说要是个什么对冲？这是真的是意料之外的事情吧？就是，可是如果他们的经济位置不太好，可以说经济位置。That's lame。谢谢。Financial position， 可以说经济位置。基金大佬专门搞恶意收购的，像什么 Carl Icahn， 那可能也就罢。但是这是世界首富，又是推特上的大 V 马斯克，还是挺神奇的。大 V， Internet celebrity， 大 V， 还是挺神奇的。于是啊，推特紧接着第二天就宣布自己要采取独版计划。OK， 读完计划，如果也许我们再听一遍。又是推特上的大 V 马斯克，又是推特上的大 V 马斯克，还是挺神奇的。OK， 他对什么？其实是非常诱人的，
这事儿一出推特懂。这事一出推特董事会都傻了。都傻了，你别说推特懂。你别说推特董事会。全世界的。全世界都傻了。你说要是个什么对冲基金。你说要对对对。大佬专门搞恶意收购的。搞恶意。收购。什么 Carl Icahn 那。啊，这是 hostile takeover。能也就罢，但是这是世界首富，又是首富，世界首富哦，他是世界上最有钱的人。推特上的大 V 马斯克还是挺神奇的。于是推特紧接着第二天就宣布，紧接着。就是 closely, quickly, shortly afterwards, 就是这个吧。Twitter 紧接着第二天就宣布自己要采取。要采取OK, 读完计划，他们现在没有说读完计划是什么，对吗？读完计划，这个读完啊，那是非常的。非常厉害。至于历史上啊，从来就没有任何一个人把它生吞下去过。哎呦，来了这么个大杀器，大家肯定都觉得马斯克这下可是遇上麻烦了，要么就要展开持久战，要么可能直接就撤。谁没想到一个礼拜之后，马斯克和 Twitter 竟然就达成协议了。达成协议了 ，OK， 他们同意他会，什么埋掉 Twitter 什么 Twitter？ 哎，你是不是就有点摸不着头脑了？你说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你刚刚不是说这毒丸很厉害吗？那马斯克怎么就收购成功了呢？嘿嘿，这就需要你理解收购方和被收购方之间的这个博弈，以及到底什么才是 poison pill 毒丸。毒丸计划，先别急哈，咱来一点一点把这个知识体系给构建起来。我们先来说说收购。收购。如果啊，一个人或者一个公司想收购另一家公司，比如说啊，我小林，哎，我看上一家公司老王奶茶店，我想把它买下来自己开奶茶店，那就两边坐下来谈，对吧？如果两边都觉得价钱也合适，谈妥了，那很简单，成交。哎，这种呢就叫做友好收购，其实也是大多数的情况。但更有意思的一种情况啊，就是老王奶茶店这个董事会他不想卖，当然有可能是因为他觉得价钱低，还有可能就是因为这个董事会挺事儿的，觉得好不容易掌权了一家公司就是不想卖。那不管哪一种情况啊，反正他不想卖。如果我小林比较激进，那这时候我就可以想尽一切办法去进行一些强制性的收购。这种情况啊，就叫强制性的收购，是恶意收购。这个视频听不错吧？我认为大部分我明白吧。收购 hostile takeover， 其实我觉得翻译成敌意收购更敌意收购，这是确切一点。说白了就是两边没谈妥嘛。那有人就问了，你说人家不愿意卖。那我怎么就能强行把它买下来呢？那这时候就得分情况讨论了哈。如果这奶茶店是老王百分之百控股，OK， 是老王百分之百控股，都没话说 ，no， 都没话说，就是没有办法吧？那没话说，那没话说。我就算想出一百个亿都没辙。可是如果哈，假设老王奶茶店是一个股份制公司。尤其他是上市公司的时候，他有董事会，有普通股东，那每个股东之间心里想就不一样了，对吧？那就不是你董事会说什么就是什么了。哎，这里边就有运作空间了。董事会和普通股东这两个是不一样的，我们得分清楚啊。就董事会，它是所有股东选出来的一小撮人来代表所有的股东做一些重大的决策，就比如说像任命监管管理层啊，或者要不要兼并收购大事儿。就哎呦，他真的说得很快。明确发展方向。他们来说了算，但董事会的成员呢也不一定非得是大股东。你比如说推特董事会里边啊，一个创始人他是最多的，才有2.4%的股份，剩下那些人所有加起来都不到0.3%，所以整个一个董事会的持股比例还不到3%。好，接着说回来哈，那假设我小林想强行收购老王奶茶店，或者伊朗马斯想强行收购推特，那怎么办呢？怎么办？我不知道。既然董事会不同意，那最直接的方法就是我。我绕过董事会啊，就是这样，就是和那些叫什么股东人就和他们直接讨论这个吧。对，就比如说我可以尽可能多的哈，偷偷的去买老王奶茶店的股份，要么是在公开市场上买，要么跟一些大股东收购，反正不管怎么着，我买那
的比例超过了51%，投票权利我占大多数了，对吧？那好，那现在董事会你不是不同意吗？我可以给你开了，哎，我给你啊 ，OK。他的意思是 ，OK， 他想买那个奶茶店，或者马斯克想要买那个推特，一样吧，就是这些股东，这些股东，你可以卖掉，他们的股份，如果你的，比例分。百分比是50%以上，那你可以解雇他们，然后就是说啊、哦、我现在是老板之类的吧，我的决定就是啪啪啪投出去，然后把自己人给投进来，基本上不之后就是我想干嘛干嘛了吗？我想干嘛干嘛，有一些特殊条款，就比如说也就是我想干嘛干嘛。就是我，就是应该按照我所说的这样进行。有一些特别极其重大决策的时候，董事会里要超过70%同意什么，这些特殊情况啊，我们先抛开不说。这种呢，私底下偷偷大量买入叫 creeping tender offer， 我没看着什么特别好的翻译啊，大概呢就是叫偷偷邀约收购。偷偷邀约收购。哦，这里最有名的例子啊，应该就是2008年的时候，保时捷想要强行收购大众，他就要偷偷开始买大众的股票。本来眼看着要超过50%，要成功能够吞下这个比自己还大的大象，但没想到2008年金融危机一爆发，自己资金链先断裂了，反而被大众给收购了。What？ 这种方法，你要想自己偷。过50%要成功能够吞下这个比自己还大的大象，但没想到2008年金融危机一爆发，自己资金链先断裂了，反而被大众给收购了。What？ 不 ，OK， 不好意思 ，What？ 啊，你要想自己偷偷买到51%，其实是相当困难的。因为首先很多人他不一定不买，而且呢不买被发现，那这个要被收购的公司的董事会和股东，那肯定会有各种办法去防守反击，对吧？这个反击措施咱们一会儿再说啊，先别急。OK， 这一期我没有听见吧，就是 OK， 一起再听一遍。首先很多人他不一定想卖，而且呢一旦你被发现，那这个要被收购的公司的董事会和股东，那肯定会有各种办法去防守反击，对吧？这个反击措施咱们一会儿再说啊，先别急。好，那既然我要生买偷偷买这么难，那有没有哎呦什么讨巧的四两拨千斤的好办法呢？那当然是有了，要不就叫事在人为嘛。其实你也不需要生吞搞到51%，只要你把董事会能搞定就行了。如果我小林可以通过各种手段把老王奶茶店里一半的董事会成员都变成自己人，然后我们可以达成共识，搞掉那些不听话的人，然后重新换进来一些听话的人，那这个董事会不就又变成我说了算吗？这种方法呢就是第二招，叫做 proxy fight， 代理权斗争。其实我觉得还斗争一般应该叫做智取董事会。美国资本界啊，有一个令人闻风丧胆的对冲基金大佬，叫做 Carl Icahn， 他就特别擅长搞恶意收购，而且他这些手段里头最擅长的就是智取董事会。这种啊，就有点像那种政治斗争，也不一定是说你非得要在董事会里有决。哎呦，他真的说的好快啊，我赶不上。OK， 我再听一遍吧。他就特别擅长搞恶意收购，而且他这些手段里头最擅长。OK， 这是他的专利吧？他很擅长这些，我忘了叫什么。OK， 最擅长的就是智取董事会。智取董事会这种啊，就有点像那种政治斗争，也不一定是政治斗争。哎呦，在董事会里有绝对控制权，但你多一些，一类就多一些话语权，中间啊全是博弈。话语权博弈，这是博弈。虽然听着好像很理想，但你想。对吧，得有那点手腕，其实也是非常难的。所以呢就又有了第三种想要吞下老王奶茶店的办法，就叫做 tender offer， 就是邀哦 OK， 邀约收购。邀约收购啥意思呢？哎，我还是先跳过董事会，我就跟所有的大众股东公开宣布说，哎兄弟们，
我现在要收购老王奶茶店了哈，你看现在的股价市价是100，我愿意出150买你们手上的股票，够意思吧？愿意卖的哈，都过来找我。那这时候呢，大众股东里一看，肯定有人觉得你这价钱给的也不错，跑过来跟我交易。当我的股票达到51%的时候，怎么样呢？哎，就又回到刚才我们说的老路，那老王奶茶店就又是我的了。那有人就问了，很多人说没有51%的人想来，真的有很多手段吧？我绕回去吧。股票达到51%的时候怎么样呢？哎，就又回到刚才我们说的老路，那老王奶茶店，我的老路，他说老路。股票达到51%的时候怎么样呢？哎，就又回到刚才我们说老路，我们说的老路，老路是什么意思？老路，路，老路。Familiar with old road， 熟悉的路，这样吗？熟悉的途径，又回到了刚才我们啊，这是之前说的，就又是我的了，又是我的，有权利。那有人就问了，假设没有51%的人想来卖给我，怎么办呢？哎，精彩的逻辑来了，大家跟住。我先提出来一个问题，如果我拿到了50%。投票权，你想想这时候会发生什么？既然我拥有了过半数的投票权，那很简单，对吧？把自己人搞进来，把不听话都踢出去。然后这时候我提出一个方案啊，你们现在剩下那49%的当初没卖的股东，你们听好了哈，现在咱们决定要把你们手上的股票都以80块钱的价格卖给小林，不服咱就投票。那时你怎么办？你愿意卖你也得卖，不卖也得卖。这时候你要作为那49%的股东，你的心态就崩了呀。当初150块钱的时候我没卖，现在我得强行以80块钱卖出去，那一来一回我不是血亏？你是不是后悔当初没卖了？所以这个时候，假设再回到那时候150块钱 tender offer 的时间点，你想你会做什么？就算我不愿意卖，只要有51%的人愿意卖给小林，他成为这个公司的掌控者了，那我就会成为那可怜的49%，后果将会不堪设想。所以现在我也顾不了那么多了，就赶紧卖了算了。你看哈，这种 tender offer 就邀约收购。OK， 他的意思是，OK， 有点快吧，就是 OK， 你可以买50%，这些剩下的股东，他就是不卖给你他的股份股票，也许他的之后的价钱不一样好，所以也许以后他们会后悔不给你卖掉，不给你卖掉。可能没有那么多人愿意买，但人们就迫于这个收购方拿到掌控权之后的这种压力和压榨，而选择恐慌性的接受这个 tender offer， 这个看似公开公正的邀约。OK， 这是说，你必须卖，否则你就是，你差。否则很多别的股东会卖出他们的股票，结果就是这不理想。收购实际上就会变成了恶意收购，强制收购。强制收购。这个阴招哈，在上世纪70-80年代，这个阴招年代的时候，在美国非常盛行。当然，它现实的操作和监管肯定会复杂很多。但我就是想从概念和逻辑上来讲清楚，为什么邀约收购实际上是一种强制收购的手段？怎么样，有点意思哈 ？OK， 好，这些哈就是收购方可以采取的一些策略。我忘了有什么这个吧，就是偷偷邀约收购一切都忘了，这些恶意收购。这个是，就是买到50%以上的股票，那个是什么？我忘了。基本上就是以上三种方法，各种排列组合就可以恶意收购一家公司。当然，你得有钱。那你说防守方就是这个被收购方，就是 Twitter 或者老王奶茶店，难道他们就是任人宰割吗？有没有什么应对的办法呢？人们宰割吗？这个办法呢？哎，这宰割。
教练是，就那个仔，不是那个仔，那个仔哥，那个哥，这个哥吗？仔哥，当然你得有钱。那你说防守方就防守方，防守方就是被。说这个被收购方就是推特或者老王奶茶店，难道他们就任人宰？任人就任人宰割，任人宰割啊，这是成语吧？怪不得任人宰割。好，哥们，有没有什么应对的办法呢？这就说到了啊，一个近几年最常见也是最有效，也是我们今天这个主角 shareholders rights plan， 它的股东权益计划，它的俗称呢就是主板计划啊。 OK， 咱就以 Twitter 为例来说一说这个主板计划它到底怎么回事。 shareholders rights 这协议呢就规定说，但凡有人在董事会没有允许的情况下收购了 Twitter 超过 15% 的股份，那所有的其他人就将解锁一个权利，一个 rights， 就是他们可以以半价的价格去再买 Twitter 的股票，并且，哎呦，他再说一遍，那所有的其他人就将解锁一个，所有的其他人就将解锁一个权利，好 ，lock in the rights， 一个权利，一个 rights， 就是他们可以以半价的价格。我就是跟他一样，就是翻译成英文吧。他人就将解锁一个权利，一个 rights， 就是他们可以，就是他们可以以半价的价格，半价的价格去再买推特的股票，去再买推特的股票，并且你新买这个股票和之前的，哎呦，太快了。OK， 新购买股票也具有。投票权 ，the right to vote， 股票享有同样的投票权，这个权利的有效期是一年，有点好。还有效期一年。晦涩是吧？那具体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如果有任何人，这里边肯定就是针对马斯克了，对吧？就是如果你马斯克超过了15%，那其他的所有人都将解锁一个双倍技能，就是你。OK， 我看一看。晦涩是吧？那具体是什么意思呢？什么意思？就是说，如果有任何，如果，就是说，如果有任何人 ，OK， 任何人，这里边肯定就是针对吧？这里边，肯定就是针对马斯克了。对，哦，这是任何人的人，嗯，好，马斯克了，对吧？就是如果你马斯克 ，OK， 超过了50%，超过了15%，其他的所有人都将解锁一个双，倍，技能，双倍技能，就是你可以以一个折扣价来赞，我回去一下，这个吧，你可以以一个折扣价。你可以以一个折扣价，来再买推特的，来再，哎呦，你太快了。肯定就是针对马斯克了，对吧？就是如果你马斯克超过了15%，那其他的所有人都将解锁一个双倍技能，就是你可以以一个折扣价来再买推特的股票，是吗？就是这些人可以，买这些更多的股票，是吗？买推特的股票，让自己的股份变多。好。那这样变相马斯克的股。变相马斯克的股份。那不就被稀释了吗？甚至哈，有一些读完计划来的更直接，就我都不用什么折扣价，只要有人超过15%，那剩下85%的人，我每人送一股。反正最终的目的就是，我是要稀释你马斯克的股份，让你没法有控制权。好，那马斯克好不容易买到了15%，这个毒丸嘣儿吃一口，嘣降到8%。哎呦，他真的生动了。买到了15%，这个毒丸嘣儿吃一口，嘣儿。
OK， 读完让他吃一口啵儿，降到18%。OK， 好。降到18%，而且理论上讲，这个毒丸呢可以循环往复。你买上去我就给你嘣下来，买上去我就给你嘣下来，那你永远都没法有控制权。对，太生动了吧！那他是不是就果然像他的名字一样哈、啊，一个小毒丸？就是你要霸王硬上弓，那我就让你尝尝这个小毒丸，让你竹篮打水一场空。啊，你听着这个毒丸计划是不是非常厉害？但是有点太厉害，你说它合理合法吗？你说合理合法，sure。 有人公开公正的想要收购你，你去弄个毒丸计划不就耍赖吗？你说这玩意儿也合法吗？哎，没错，这个玩意儿也听起来有点奇怪吧，但是有就是那个博弈吧，商机经济博弈。不好意思，我就调整一下我的窗帘。耶、这个可以吗？啊，我不应该那么挑剔吧？啊，就是这个灯。哦，这呢？这也不理想吧？稍等一下，开灯吧。这个可以。OK， 这个玩意儿，啊？也是受法律保护的 ，protected by law。OK， 其实主要是因为上个世纪70-80年代的时候哈、啊，美国的资本市场极度开放，缺少监管。就比如说有一些公司在它股价低谷期的时候啊，就有资本大举买入，取得控制权，然后就把这公司给大卸八块，留下优质资产。哎，我真的说的太快了。其实主要是因为上个世纪70-80年代的时候哈、啊，美国的资本市场，capital stock market。极度开放 extremely open， 缺少监管 unregulated。 在它股价低谷期的时候、啊、就有资本大举买入，取得控制权，然后就把这公司噗，然后就把这公司给大卸八块，给大卸八块，这是成语吗？我不知道，八块或者就是大卸。可能不是啊，这是成语吧，大卸八块。好，给大卸八块，留下优质资产，其他全都变卖，然后获得一些短期收益，搞得这OK， 搞的市场很不稳定，不稳定。1982年的时候，就有一个聪明的律师发明了这。聪明的律师就是他。哦，读完计划，其实他当时自己也不知道能不能受到法律的保护，没想到达拉维最高法院就支持他了。当然，这必须得是董事会能证明这个收购方是要恶意收购，就是他没法最大化股东的利益，或者对所有股东是不公平的情况，董事会才可以采取读完计划来采取。OK， 读完计划可以采取，只是防守计划。会就像获得了一个无敌的令牌，它有多无敌呢？就从它的诞生之日开始啊，除了2008年有个小特例利用了这个里边漏洞，全世界没有任何一个收购者可以硬冲过这个毒丸计划。可以硬冲？硬冲？可以硬冲过毒丸计划？过这个毒丸计划？既然它这么有用，就。大量公司开始采取毒丸计划来抵制那些恶意收购。我知道那个人呢。来抵制那些恶。这个人，我认为我知道他，他是 Ramesh， 他是一个那个 comedian 吧，就是 Ramesh， 如果我记得对。2001年，雅虎就吓走了微软；2005年，新浪吓走了盛大；2012年，奈飞吓走了我们刚刚说的那个对冲。我说我知道他，但是我看了他的视频，看过了他的视频，我不是认识他。2005年，新浪吓走了盛大；2012年，奈飞吓走了我们刚。啊、，OK， 这是读完的例子吧 ？OK， 新浪这是中国的公司，
这个我不知道，盛大这是另外一个公司吧？Netflix 那个人。他说那个对冲基金的饿狼 Power Icon 这些用的全都是独板计划。2000年初的那几年哈、啊，标普500里边有超过一半的公司都有独板计划来抵御这些入侵者。那你看，有了这么个大傻琴，那董事会不就无敌了吗？那董事会不就无敌了吗？那就没人能超过15%，或者要收购了，那我就永远都没法收购老王奶茶店了。What？那也未必，一般情况下，他说未必，没法收购老王奶茶茶店。What？哎，那也未必，那也未必，就是不一定，好像他会，举起一个例子吧。未必，一般情况下也有两大招可以来对抗这个。也有两大。两大招可以来对抗毒丸计划。OK，第一招啊，既然硬突破不解药。OK，第一招啊，这是这样子吧，既然硬突破不行，行，那我再想办法去迂回智取，咱就开始。喂喂，不是说毒丸计划有个前提吗？就是在董事会不同意的情况下，我要超过15%，我才会触碰到这个小毒丸。那我现在就想办法搞定董事会呗。说白了，就是我又要去智取董事会，从敌人的内部瓦解，然后取消掉这个毒丸计划，完成我的胜利。哎呦，我不明白。哎呦，也这个话题不是我的专利吧？也有两大招可以来对抗这个毒丸计划。第一招啊，既然硬突破不行，那我再想办法去迂回智取。咱就开始迂回智取，这是成语吧？智取。迂回。迂回。啊。Detour。OK， 是。毒丸计划有个前提嘛，就是在董事会不同意的情况下，我要超过15%，我才会触碰到这个小毒丸。那我现在就想办法搞定董事会呗。说白了，就是我又要去智取董。说吧，就是我又要去，智取董，董事会。董事会从敌人的内部瓦解。智取，这是什么？智取。这是取代的吧？智取 ，to take by ruse or outsmart。OK， 智取 ，OK， 这个词汇还可以。好。要取消掉这个毒丸计划，完成我的收购。第二种，我现在智取不了董事会，我打不过，拉不拢，怎么办呢？哎，这时候我可以选择起诉，我可以告你，就是我自己搞不定你，我可以找个。这是什么？告他。第三方找法院来帮忙评评理。咱刚刚说那个毒丸的使用条件，不是董事会必须得证明这是个恶意性质的收购才行吗？那我就要想办法说明我不是恶意的，我这个 offer 是现在全世界最好的 offer， 是对你们股东利益最大化的 offer。 你看你们董事会不光不同意，还弄个毒丸来威胁我，你们就是想保住自己的位子，没有履行应尽的职责。哎，这种情况下，假设我说的非常有理有据，可以向法官大人证明我这就是最好的计划，那法官可能就会判定董事会败诉，然后取消这个毒丸计划。当然打官司嘛，我这边说我哎呦，哎，这种情况下，假设我说的非常有理有据，可以向法官大人证明我这就是最好的计划，那法官可能就会判定判定董事会败诉，董事会败诉，然后取消，然后那么取消这个毒丸绩效，好，要这个毒丸计划。当然打官司嘛，计划我这边说我这个。对的，董事会肯定自己也可以申辩，他也得拿出来证据，比如说证明这个价格不是最好的价格，或者可以有人有更高的价格收购等等等等。当然啊，法院和股东肯定也不希望看到一个董事会就一直那个毒丸计划挂在那儿，自己高枕无忧，说啥是啥。所以呢，这个毒丸，哎呦，这个图片让我有分散我的注意力，我就那个图，那个不是那个视频，那个小孩子，可以有人有更高的价格收购等等等等。OK。
别当然，法院和股东肯定也不希望看到一个董事会就一直那个读完计划挂在那儿，自己高枕无忧，说啥是啥。所以呢，这个读完计划并不是一个一劳永逸的解决方案，而通常哎呦，一劳永逸。一劳永逸啊，这是其实这个成语不错吧，一劳永逸，那个逸是什么，一就是一次的劳动永远逸， once and for all。 这是来用于拖延时间的，比如说我可以去进行谈判，或者是去寻找一些其他买家。你比如说啊 ，Oracle 就甲骨文这个公司，在2013年的时候想花$51亿去收购一家叫做 PeopleSoft 人科公司。你也不用管这个人科是干什么的，反正这个人科公司呢，当时就推出了读完计划，就说好，甲骨文你股份要超过20%，我就启动小读完稀释你。那甲骨文OK， 那不能被。我怎么说，不能被其他人收购，对吗？甲骨文一看也没撤。甲骨文为什么？哦，甲骨文是 Oracle， 不是甲骨文，对吗？这是那个公司的名字，甲骨文。耶，我看甲骨文，我认为耶，这应该是那个公司的名字。哎呦，我们一看也没辙，两边就开始进行谈判，最终以$103亿达成了这个收购协议，比他最开始提的那$51亿整整翻了一倍。你看，这就是一个非常成功的读完计划的应用。再比如说啊，1999年的时候，当时 LVMH 想要恶意收购 Gucci 就也启动了读完计划，给自己争取时间。之后呢，找到了一个白衣骑士开云集团的前身 PPR 来把自己给收购。啊，再来回过 ，OK， 那他去掉那个读完吧，就是接受那个很贵的那个股价，可以这样强行，那种强行卖掉，他们的公司是吗？头看马斯克这个例子啊。当时他是在大家都没有任何准备的情况下突然上来就说，就54.2块我全要了，就这个多少我全要了，你卖不卖吧，我就给你这么几天时间，你卖不卖我就给你这么几天时间，你最好赶紧给我定下来。而其他没有具体的，我买了推特之后要怎么办，包括我买推特之前我能不能拿出来，我什么也不说。你想推特这么大个公司，他不可能董事会一上来就啊你是世界首富，那你厉害，这价钱看着也还行，都卖给你了，那这肯定是不行的，这很明显就是对股东不负责任，那肯定会被告死。面对这么多不确定性，所以他们当时立即就采取了读完计划，有效期一年，目的呢就是为了争取更多的时间。有了这一年，其实我认为马斯克买到推特的速度比这一般人买汽车买房子的速度更快吧。我就有充分的时间可以去研究讨论，或者跟马斯克谈判，或者去竞标找到一些其他的买家，反正找更好的解决方案，要不然别自己还没缓过神来呢，被马斯克突然一招 tender offer 直接稀里糊涂全买下来了。而过了啊，他说什么，可突然一招 tender offer 直接稀里糊涂，直接稀里糊涂糊涂稀里糊涂，这个吧，这是成语吗？稀里糊涂，稀里糊涂 ，OK， 直接稀里糊涂全买下来。而过了一个礼拜之后呢，经过董事会的认真调查，就发现啊，第一，马斯克并没有开玩笑，虽然这种玩笑他开的也不少，他确实已经准备好了$400多亿要收购 Twitter。第二呢 ，Twitter 确实也处在一个半死不活的阶段，就需要马斯克这半死什么阶段？半次不搬活，$100要收购 Twitter。第二呢 ，Twitter 确实，这也处在一个半死不活的阶段。OK， 这是推特的经济位置不好啊。半死不活
活的阶段，就需要马斯克这种人进来奠基一下。更何况对于 Twitter 这个正处在瓶颈期的互联网公司来说，40%的溢价也确实已经够可以了。最终 Twitter 前脚刚实施了独揽计划，后脚这董事会就全票通过了马斯克的收购方案。这董事会一同意呢，就意味着原来的恶意收购变成了友好收购，就是可怜了广大的股东啊！你看，OK， 原来就是这些董事会，也他们拒绝马斯克的交，他的交，是这样说，他的 bid， 可是那时候算是恶意收购，现在他们接受，所以是他说的是友好收购，对吗？友好收购，好收购就是可怜了特斯拉的股东哈、啊！你看这股价真的是一路狂跌，耶！哎呦，独揽计划呢，其实就是公司抵御这种恶意收购其中的一招，当然它是最常用的一招，不过还有其他五花八门的名字哈、啊，就一个比一个听着苦。比如说啊，有一个最怂的啊，叫做 Greenmail， 说白了就是好，我现在给你钱，我高价把你已经买的股票给买回来，你就放过我吧。还有一个挺猛的，叫做吃豆人防御 Pac-Man。吃豆人防御。Pac-Man Defense， 这是一种法律上的那个防护吧，捍卫，我不知道，防御。意思呢，大概就是说，你吃我，我就要吃你；你要是恶意收购我，我就要恶意收购你。还有什么像是通心粉防御、龙虾陷阱、金色降落伞等等等等。其实吧，说一千道一万。虽然这攻守说一千到一万，这是什么？说一千到一万，我查一下吧。说一千到那个到一万，说一千到一万。In essence， 说一千到一万。好，有意思吧？我没有遇到过这个吧，也许在日常我日常学习中不会遇到这类的说法吧。各自都有强大的武器，都有强大的武器，但是呢没有说哪一招就是绝对好用的。归根结底，这个收购计划要看的还是他说的归根结底。你知道每个这个是出现在 HSK 2.0 标准的那个词汇表的那个六级词汇。攻守双方各自都有强大的武器，但是呢没有说哪一招就是绝对好用的。归根结底有归根结底，有归根到底。我认为归根到底属于那个 HSK 词汇表吧。看的还是不是最大程度的保护了股东的利益。而这些武器呢，虽然听着五花八门的，但更多的就是攻守双方。五花八门，这个我遇到过，但是我忘了。哦，这是有很多方法吗？五花八门。哦，这是很多方，很多各种各样的意思吧？五花八门，就是这个吧？五花八门的什么？归根结底，这个收购计划要看的还是不是最大程度的保护了股东的利益，而这些。这些武器虽然听着五花八门的 ，OK， 有各种各样的武器。这个武器是法律性的那个武器吧？武器呢，虽然听着五花八门的，但更多的就是攻守双。更的是攻守双方之间，就是 attack and defense， 是班攻班守。百岁，这个，这样你这样拍视频啊 ？OK， 啊去关掉。OK， 哦，我有点累，我说了是多少时间吧？哎呦，已经53分钟吧。我找到了另外一些吧，但是现在我有点累。也许其实我认为他那个主播他很好玩，他很生动，我喜欢他的解释。而且因为他那个视频里有很多这类的那个
也图表图画就可以解释吧，这是我认为更容易理解，我真的喜欢这个视频吧。可是因为是这样吧，我可以这样拍视频吧，我不用怕。但是就是我 OK， 据我了解，我不真的不是律师，但是我觉得也认为应该可以吧，是那个版权吧。哎呦，视频中的英文有个错误啊，董事会是 board of director 啊，你发现了吗？没有。哎呦，我真的很累。我认为他非常生动吧，就你可以享受他的视频。其他的视频我原来打算就是在这个视频里，我在这个我拍的视频里讨论，但是我现在真的很累。他的视频有点长啊，18分钟。这个是10分钟，44分钟。我花了50个分钟学习这个18分钟的视频吧。可是还可以吧，我认为他说话说得很标准吧，所以我可以比较简单的比较轻易的理解他。而且 OK， 有字母也有那个图表，就会支撑，可以这么说，支撑我的学习吧，或者帮助我，协助吧，我学习这个吧。我真的有点累，这个我花那么长时间就绞尽脑汁不断的想这是什么那是什么这类的吧，真的让我很累。也许在这个视频我们可以说到这里吧。也许我应该告诉你在 YouTube 上有一个功能，我可以给你看看，我打开 YouTube 给你看，稍等一下啊。你怎样可以搜索这些这些视频之类的视频。OK， 稍等一下，我的电脑有点慢。就是一个问题就是我拍视频，另外一个问题就是我需要通过 VPN。你搜索什么，比如马斯克。你搜索马斯克，有各种各类的那个过滤，是过滤吗？这个过滤应该是过滤，是这个词汇吗？过滤对吗？这个吧，过滤，对，过滤。一个是这样。Creative Commons， 这样是这类的版权的吧。另外一个也许你想要知道，就是这个有字母的，所以如果你按那个有字母的，你可以搜索很多有字母的中文版的。一般来说他们这些视频来自台湾或者马来西亚。他们用的是繁体字。这是我们刚才看的那个视频。繁体字这类的吧。所以绝大部分视频就是繁体字。但是如果你可以接受繁体字，或者你学过的繁体字，也许可以这样的视频可以适合你。也可以选了就比较新的这类的吧，
就是比较短的。yeah, 有很多这些过滤 也许这个功能很有用，我认为很有用。尤其是如果我想拍这种视频，我应该讲究这些版权，我不能侵犯，我不能随便侵犯别人的版权。所以 yeah, 我这样好像这个视频也应该用这个版权吧。Yeah, 也许我可以点击给不要点击那个吧，点击那个给你看。我已经有这个吧，这是之前我已经，哎呦，我的电脑真的有一点慢，不灵敏。这是 Creative Commons YouTube， 就这个吧。You're granting the entire YouTube community the right to reuse and edit that video. 这是我正在做的事情吧，就是是再次使用或是剪辑他的视频。好，所以 OK， 如果我准确的了解，而且我不是律师，我不知道，所以我可以这样拍视频，就看整个视频，也还有这个。和这个都是这类的吧，但是也，我没有，这个视频有点长，我太累了吧，我有点半途而废吧，可是算了，累了，休息吧，下次聊，拜拜。